现在是肠病毒流行的高峰期，又逢暑假将近，民众出游的机会大增。为了确保儿童健康，避免频繁交流，提高肠病毒传染的机会，南投县政府卫生局会同卫福部疾病管制署访查县内设有儿童游戏间的医院、餐厅等等，辅导业者做好定期消毒工作。县府卫生局陪同卫福部疾病管制署访查县内设有儿童游戏间的素食业、医院、亲子餐厅、百货商场、量贩店等，辅导业者做好定期消毒工作。就是来医院看到他们每一次对病患诊疗完之后都会清洁那个用具，就觉得还蛮安心，不会很担心那个肠病毒的那个扩散这样。县府卫生局科长廖廷惠表示，炎炎夏日，肠病毒高峰期将至，呼吁设有游戏场的营业所应定期办理清洁消毒工作，并确实记录消毒时间。各位乡亲，大家好，在这炎炎夏日，也是肠病毒流行的巅峰期，那各个营业场所为了招呼我们的小客人，也都备有游戏区。那卫生局在这边呼吁，希望各营业场所的业主可以落实做好肠病毒的环境清洁工作。那今天卫生局也特别配合疾病管制署的人员到各场所来做辅导，希望各场所所做的清洁液调配的浓度是足够的，并且在适当的时间做清洁消毒，并且把它做成记录来招呼我们的小客人。那在这边南投卫生局敬祝大家健康平安。本次也特别前往佑民医院访查，并请小儿科医师李博兴教导民众如何预防肠病毒。李医师表示，家中有婴幼儿的家长应注意外出回家时应先更衣洗手再搂抱幼儿，如非必要尽量避免携带婴幼童出入公共场所。今年的夏天肠病毒会进入高峰的流行期，所以我们呼吁这个家长呢，还有各级学校老师特别注意这个清洁环境卫生啊。那通常小朋友的部分呢，我们会建议他啊，就是少出入公共场所，然后呢手足不要去手放嘴巴里面去摸。那重点是现在就是说环境的消毒是非常的重要，那我们会呼吁哈，这个就是所有的各级学校，那还有呢在医院啊，那只要有这个有小朋友多的地方，那每天课后请老师们一定要进行消毒的工作。那现在消毒的话呢，我们常用的是用这个漂白水。正确的清洁环境卫生，一牢记漂白水擦拭六动作：穿、吸、擦、停、冲、气。李医师也呼吁家长，小朋友如有高烧不退、肌肉颤动、剧烈呕吐或意识不清的现象，应紧急送医院做进一步的检查。